加拿大特鲁多政府近日外交风波可谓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在与印度就锡克教领袖被枪杀一事的争端未解决之际，又因乌克兰纳粹老兵在加拿大国会受表彰一事沦为众矢之的。联合国、波兰和俄罗斯相继发声谴责加拿大公然美化战犯。在一片批评声中，加拿大众议院议长罗塔引咎辞职。 据加拿大广播公司报道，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22号在加拿大议会演讲期间，加拿大议会表彰了一名参加过第2次世界大战的乌克兰老兵。这位名叫红卡的98岁老兵出现时，加拿大总理特鲁多和泽连斯基都对他报以掌声。加拿大众议院议长安东尼·罗塔还带领议会向他致敬，称其为乌克兰和加拿大的英雄。 We have here in the chamber today Ukrainian-Canadian war veteran from the Second World War who fought the Ukrainian independence against the Russians. 但外界很快发现，这位老兵曾在纳粹德国党卫军加利西亚师服役。这是一支受纳粹德国指挥的乌克兰志愿部队，因为对犹太人、波兰人、白俄罗斯人和斯洛伐克人犯下暴行而臭名昭著。红卡在战后移居加拿大，没有受到应有的战争罪和反人类罪审判，甚至在自己的博客上发布当年参加党卫军的照片，附文：1941至1943年是我最快乐的时光。 公然美化战犯，加拿大众议院和政府受到多方批评。联合国秘书长发言人迪亚里克25号表示，联合国反对任何向在二战中积极参与纳粹活动者致敬的做法。波兰外交部副部长穆拉尔奇克指责加拿大方面的行为属于双标，一方面谴责战争，另一方面却颂扬战犯。 The information confirming the individual's involvement with the Nazi Waffen SS was easily found and accessible through a basic internet search. This House condemned the Prime Minister and the Government of Canada for failing to do appropriate vetting on this individual, or having done vetting and failed to stop him being admitted to and recognized in Parliament. 在批评声中，罗塔就此事道歉并宣布辞职。而同样处于风口浪尖的特鲁多，仅在社交平台发布一段时长47秒的视频讲话作为回应。 Obviously, it's extremely upsetting that this happened. The speaker has acknowledged his mistake and has apologized. But this is something that is deeply embarrassing to the Parliament of Canada. Trudeau seemed to blame the mishap on Russian propaganda. I think it's going to be really important that all of us push back against Russian propaganda, Russian disinformation, and continue our steadfast and unequivocal support for Ukraine. I am baffled by that response. The Russians didn't force the Canadians to invite this guy and then give him a standing ovation. 俄罗斯观点报网站25号报道称，俄罗斯驻加拿大大使斯捷潘诺夫表示，正向加拿大外交部和总理办公室发出照会，要求对方就加议会表彰乌克兰纳粹老兵一事作出解释。事实上，我们应该认识到，自从乌克兰危机爆发以来呢，美西方不管是在舆论宣传上，还是在对外政策上，事实上都有很强烈的反俄的这种色彩。通过加拿大国会表彰乌克兰纳粹老兵这一事件，我们也可以看出罔顾历史真相，揭示出他们这样的一种虚伪的面貌。 这并非加拿大近期遭遇的首个外交危机。上周，因特鲁多公开指控印度政府是枪杀加拿大籍锡克教领袖尼贾尔的幕后黑手，加拿大和印度关系跌至冰点，两国开始互相驱逐外交官，外交摩擦也在持续升级。 印度外交部长苏杰生26号在联合国大会上发表讲话，虽未点名加拿大，但不少印媒还是将他的发言与印加外交争端联系在一起。 Nor must we countenance that political convenience determines responses to terrorism, extremism, and violence. The days when a few nations set the agenda and expected others to fall in line are over. 苏杰生当天在纽约参加美国外交关系委员会一场活动时，则直接将矛头对准加拿大，批评后者国内存在很多有组织犯罪。1周多以来，加拿大锡克教徒在多个印度使领馆外举行抗议活动，在多伦多，甚至有示威者焚烧了一面印度国旗，并踩踏印度总理莫迪的纸板模型。It's really been very permissive because of political reasons. So we have a situation where actually our diplomats are threatened, our consulates have been attacked. Or, a lot of this is often justified
as saying, well, that's how democracies work. 谈到特鲁多此前对印度政府的指控，苏杰生表示，如果加方提供有关尼贾尔被杀的具体信息，印度将采取相关行动。We told the Canadians that this is not the government of India's policy. Two, we told the Canadians saying that, look, if you have something specific, if you have something relevant, let us know. We are open to looking at it, to understand the context of it. In a way, because the picture is not complete without the context in a way. 围绕这起事件，印加各执一词，互不相让。特鲁多上周在纽约举行记者会时声称，加方一直呼吁印度政府合作揭露事件真相，但在场媒体注意到，他没有提供所谓合作的方案，而是反复强调和宣扬维护基于规则的秩序的价值观。We're not looking to provoke or cause problems, but we are unequivocal around the importance of the rule of law and unequivocal about the importance of protecting Canadians and standing up for our values. 特鲁多强调，他的政府拥有可靠情报，表明印度政府与尼贾尔被杀有关。美国驻加拿大大使科恩此前向加媒证实，特鲁多提到的情报由五眼联盟伙伴之间共享。但令特鲁多尴尬的是，五眼联盟的其他成员对于印加外交争端态度相当暧昧，尤其是美国。总统拜登上周在联大演讲时曾提到印度，不仅没有为加拿大发声谴责，反而赞扬印度协助全球建立新的经济路径。从外交层面看，一国政府指责另一政府涉嫌刑事犯罪，这是非常非常严重的事件。那美国和其他西方国家一方面既希望维护与印度政府的战略合作，所以美西方国家很不愿意公开支持加拿大政府。这件事情如果处理不好的话，印度面临着瞬间信誉扫地的风险，甚至有可能会影响到美国的所谓的印太战略。英国广播公司引述加拿大研究所所长克里斯多弗·桑德兹的话称，特鲁多政府近期卷入各类风波，反映了加拿大在全球舞台上的不足。它是可靠的西方盟友，但并非一个全球大国。加拿大议会表彰乌克兰纳粹老兵在西方引发广泛争议。俄罗斯抨击北约已公然成为法西斯集团。您是如何来看待这件事？梅西你好，加拿大议会呢是在接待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期间表彰了一位参加过2战的乌克兰老兵，目的呢很明确，就是要展现加拿大及北约国家对乌克兰的支持，期望乌克兰发扬2战时的战斗精神，对当下的俄罗斯进行持续的战争。乌军呢要勇往直前，但是呀，加拿大众议院议长呢太没文化了，基本上没有历史知识，也没有对表彰对象加以简单的审查，结果呢就尴尬了。加拿大表彰的乌克兰老兵呢，原来是一位纳粹老兵，在党卫军加利西亚师服役，那呢是一支受纳粹德国指挥的乌克兰志愿部队。这事儿在西方乃至世界引起了轩然大波，揭示出加拿大和北约国家为了支持乌克兰打仗是可以不顾历史真相、不分青红皂白的，这样呢就化天下之大吉。加拿大总理特鲁多和国会议员们呢拍手称赞的乌克兰英雄、加拿大英雄，原来呢是一位老派的纳粹分子。他们原想呢要作为舆论战、心理战的组成部分，鼓励乌克兰坚持与俄罗斯血战到底，却彻底栽了。俄罗斯媒体呢为此事大做文章，说这正好证实了泽连斯基亲纳粹的本质。梅德韦杰夫呢更是把加拿大议会向党卫军成员致敬的丑闻变成锐利的宣传武器，抨击北约向乌克兰提供先进的主战坦克和远程导弹，说明呢北约已经公然变成希特勒、周辛国那样的法西斯集团。俄乌发生舆论激战是可以理解的，但是包括波兰政府、加拿大的犹太人组织、知名企业家马斯克都加入到声讨加拿大的行列中，认为呢这个乌龙啊伤害了犹太人社区、乌克兰社区以及所有曾遭到纳粹蹂躏的国家，也伤害了加拿大的国际声誉，要求加拿大政府道歉。加拿大这个众议院议长辞职。那么从2战到本世纪初呀，这个欧美呢对纳粹的清算是十分的彻底，不仅深刻地揭露纳粹给人类带来的危害，也对漏网和逃脱惩罚的纳粹分子进行搜捕，包括同情纳粹的学者都予以判刑，以警示后辈们呢不能够重蹈历史覆辙。但是即便如此，加拿大议会呢还是发生了如此荒谬的事件。现在呀，加拿大
众议院议长呢已被迫辞职，但这事儿呢还没完。加拿大惹恼了俄罗斯和一些西方国家，同时也惹恼了印度。加拿大指控印度暗杀了锡克教活动家。那么，为什么总理特鲁多获得的全球声援是如此稀少？这件事情会如何了结？这是一个好问题。加拿大议会表彰纳粹老兵，引来包括西方社会的一片谴责，但是却对加拿大指控印度暗杀锡克教活动家却出奇的沉默。究竟是为什么？为什么西方国家，特别是五眼联盟国家，没有提供更多情报和证据来支持加拿大，没有显示出一种我们是一伙的呢？这里既显示出加拿大外交的脆弱和愚蠢，也显现出西方国家，特别是美国，为了自身的战略利益，也是可以不讲这个盟国友情的。加拿大呢，你自爱自恋吧。加拿大总理特鲁多呢对印度提出令人震惊的谋杀指控以后，五眼联盟国家发出中规中矩的声明，说有情报互通这件事儿，但是并没有对加拿大予以全面的支持，就连反对这个他国领土进行谋杀活动的说法都没有。英国呢要严肃地对待加拿大的指控，澳大利亚说呢要对谋杀指控深感忧虑，而邻居美国呢连愤怒和忧虑之情都没表达，更多的呢是肯定印度对西方世界越来越重要。可以说，加拿大对印度的指控揭示了西方国家对印度并不信任，还是在进行联合监控。但是呢，美国为了自己的所谓印太战略，是可以牺牲掉盟友的利益。美国、英国和西方盟友正在通过拉拢印度，建立所谓的印太防线，以便在战略、经济和军事上来平衡中国。这呢是他们很看重的。所以加拿大的那件事呢就不算事儿了，轻描淡写就过去了。与印度维持良好的关系才是大事。其实就是加拿大也是这样考虑的。加拿大呢曾经和中国保持着良好的关系，但是为了与美国的所谓印太战略相配合，特鲁多政府搞坏了与中国的关系，转而呢与印度加强战略合作，开始谈判加印自贸协议，希望呢让印度来承担中国曾经的角色，推动加拿大经济发展。现在加拿大是鸡飞蛋打，既得罪了中国，又和印度闹翻，美国等盟国呢还不理不睬，比较尴尬了。我觉得加拿大对印度的谋杀指控很可能呢不了了之，或者幕后达成和解。西方媒体呢已经很敏锐地观察到，特鲁多一直以来的招牌微笑开始退去了，他的支持率已经降至8年当政以来的最低点。